们现在往阿克苏的方向走，我们遭遇大风了，特别的大。外面的风实在是太大了，我打算停在这里避避风。大家看一下，外面全部都是那个风车，起码都有上千架风车吧。偏偏为了让大家感受一下这里的风有多大，让我拿一个小刀。看我的发型，所以说这边转了这么多，风力发电站是有道理的，走它上车啦！我们刚刚经历了大风区，就非常大的，现在又来到了寸草不生的山区，山谷里。这个是往喀什那边开的话必经的一条路。这条路还是非常的险峻的，带大家开一下，感受一下。对，如果这样白天能开多少嘛？就60来吧。夜里开的话，可能也就40左右，我觉得。对，这开不快。你看到这里，现在又一个急转弯。这应该是那种盘山公路吧？反正山上都不长草的。反正开过一次，你就这辈子就记住了，因为国内好像没有一条路跟这里有类似的，就是又是戈壁滩的那种山，然后又是那种荒漠一样的感觉。它也不全是山啊，就是感觉有石子哈。反正这条路晚上开的话还是不怎么好开，因为晚上嘛，就是视线不怎么好。然后它又是18弯，左拐右拐的。对。它是就是那种弯的那个度又很大哈。有时候你刚向左过去，它马上又向右回来了，就是反向的那种。对。反向转弯啊，我觉得这样子也有他们的美啊。这有点像那种河谷，那这里的水干了，还有一点点。还有一点。新疆吧，这么大的地方，除了海，什么都有。对。这样直面去看这座山，我觉得好恐怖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BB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陈德言。我们现在已经到了新疆的喀什了。对，就是那种天边，最西边，应该差不多是最西边了，就祖国的。可能还没有最，我们到时候还要再往西边走一下。对。然后我们是从乌鲁木齐到喀什的嘛，其实也等于是一路开过来了。对，然后我们会在喀什，然后到那个。小陈拿着地图呢，给大家看一下吧。这是整块新疆的地图。对，这一块是新疆的地图。我们刚开始是在乌鲁木齐，然后从乌鲁木齐直接开到了这边喀什，然后这里是喀什嘛。我们现在是等于在疏附县，在这个位置。对。到时候我们会从这里，然后再往这边开，这里一路这样子开过来，开到这个位置。这里是赛里木湖，就是伊犁这个位置嘛。我们会到伊犁，然后再从伊犁这个位置回到乌鲁木齐。如果有时间的话，我们还想要去一趟，就是这边从克拉玛依这边经过，然后到这个喀纳斯。如果有时间的话，从这里一条路过来。去年如果有关注我的朋友应该知道，我有个朋友在新疆的伊犁办了一个工厂，就是去年刚刚办的工厂嘛。然后他今年就把工厂从伊犁搬到了喀什，就是现在我在的这个地方。我打算要去看一下什么情况哈。因为去年他在伊犁，然后为什么才过了1年时间，然后又把伊犁的工厂搬到了相隔有1200公里的喀什。其实你等于是同一时间哈，去年的这个时间在伊犁，然后今年他在喀什这边投资的更大。比那个伊犁还大了一些。你看一下，它本来是在哪？
就在这里嘛，赛里木湖旁边嘛。哦，本来是在这附近的。对，然后他把工厂搬到了这边。哇，有点远了哈。正常开车，我去年跟他开过嘛，就一路那时候拍视频嘛，开到乌鲁木齐这边绕过来。去年就这里开过来开过去，陪他跑业务，跑了4000公里。我们现在就去他那里吧，因为毕竟温州到这里可能是要5000多公里了，反正在5000公里之外相聚。因为他这个车子是从温州开过来的。对，这就是温州开过来的。也是有。他在这里买了一辆车，然后这辆车呢是从温州开过来的。他这里是办公楼吗？还是啥的？你外套穿起来吧。哦，这是老板娘，刚刚工厂从那边搬过来，然后这边还要在那里建设，然后就有点乱。先给大家看一下哈，杏花还是很漂亮的。对。啊，很漂亮。去年他的工厂里面就种着杏花，然后今年他们的工厂又有杏花。先转一转哈。这几天我带大家了解一下哈，温州人是在外面是怎么创业的。这刚搭建的房子应该是给工人住的吧。这个工厂我朋友可能又投了不少钱了。我觉得一年投一个这样的厂真的是很不容易啊。然后他今年又投了，重新搞了一下，我觉得太不容易了。他现在来了，倒了一车的料。然后他在那里弄料，我带大家看一下，这些料都做什么？这个是叫墩包料嘛，它主要是做那个白色的水泥袋、腻子粉袋、砂浆袋，还有那个棉纱袋。哦，那个棉纱袋就是最近国际社会上不是说抵制新疆棉嘛？这个就是新疆棉做成的那个棉纱，那个袋子装棉纱的，啊，叫棉纱袋，还可以。大家看一下，我朋友还是一个爱国的小青年哦。设计挺好看的，就买来随便穿穿。先吃饭嘛，中午饭点到了，下午慢慢看，慢慢带你去看一下。好的。伊犁搬过来新厂房嘛，再介绍一下，看一下。投资了多少钱啊？这个秘密哎，大几百万吧。先吃饭，我老妈叫。好了，先不说了哈，我先在我朋友这里吃个饭哈。接下来我给大家介绍一下他的工厂吧，然后投资各方面的，然后温州人在外面创业，真的是在别的视频里看不到的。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给个关注，谢谢，拜拜。